池。第一行最长，第二行最短，三个横画长短要有变化。口要写的小一点。横画间距均相等。这个横画要细一点，向右上方斜的。日子要窄，不要太宽。左边的竖画要细，右边竖画要粗。这两个竖要有粗细长短变化，斜勾与这边要挨得相对要紧一点。要长一点，勾上去，撇起笔的话，离这个横画收笔的地方要近，点，不可以往外面走，向里面靠，这样紧促，得。竖画要垂直，用垂路竖。四写的要宽扁，横要细，竖要粗。握钩起笔的话，只能这个竖的下方，由轻到重。勾上去，这两点要呼应。对，两点要呼应，这三个点的话，向右上方斜的，成一条线，这个横。间距的话不要太大，都是向右上方斜。整体这个字形要方正。